Hello， 大家好，我是明德。今天也是今年最后一部影片了，也没想到阴错阳差之间就把这个系列做了100多集啊，也不知道各位入坑或者体验过了多少款。今天就来回顾总结2022年各方面让我印象最深的游戏。想看完整评测的可以等会去频道里面找找，本次并不会太过度深聊。第一款十之约，老实说这款应该跟圣耀还有各大换皮 MAO 绑在一起，主要是他把老游戏换名重上，再靠艺人广告加持反倒大赚一笔，实在让我大为震撼啊。这些厂商不断靠那些市面上最新最热门最抓眼球的关键字包装成各种广告词汇，像是年度最期待、开放世界、虚幻引擎、元宇宙、3000人团队、耗时5年打造、3亿资金研发、沉浸式体验、可以氪但没必要、预约抽大奖、上亿钻石瓜分等，再搭配各种偷来的素材跟音乐，饮酒入瓮，而最终实际的游戏体验也跟广告宣传的没有半毛关系。当朋友欺骗你的时候，都不见得能容忍了，可是游戏骗你却能选择花钱包容，这个价值观的扭曲实在是让人难以理解啊。接着是《吞食天地3》放置版，这款实在是烂到有剩，完全让我觉得台湾很多开发厂商还是停留在讲干话的思维，画大饼功力一流，精神口号十足，但还是只想着如何偷钱罢了。接着《放花手记》或者说是《艾琳诗篇》，它也不是因为有多好玩，就只是因为作为换皮放置的卡牌，这万恶之起源它也有一份贡献。接着《尼尔：重生》，作为主机游戏端的 IP， 当初被半岛手游上的风评也非常的两极化，虽然游玩的步调非常的慢，但剧情的表现形式仍非常具有特色，明年也即将开播改编动画，实在是令人非常期待啊。再来是《召唤与合成2》，这款台湾没有上架应该也是不会有，毕竟它并不是能赚钱的产品，开发者总像是用跟朋友聊天的方式与你拉近距离，看似很多氪金储值的项目点下去其实也是免费送给你。老实说它并不是说多好玩，但在目前以氪金为导向的手游市场是少有的良心作品了。接着是死神 IP 改编的作品《境界斩魂之刃》，真的是让我首次体验到什么叫做把 IP 毁灭的集大成啊，甚至比某些盗版游戏做的还糟。可以的话我是希望台版也不要上架，毕竟实在太过于不忍直视了。接着是《无情迷途》，市场上难得的邪道类作品，卷白易懂却张力十足的剧情，搭配口音底蕴十足的中文配音，营造极好的沉浸感，并不亚于日语的配音，例会在线，玩法不差，干度低，刻度少。我其实蛮少主动会去推荐作品的，毕竟每个人的口味很难掌握，但如果是没碰过的观众可以试一试。接着 Memento Mori， 本身为拉丁语，中文的意思为妹妹偷摸你，不是，搞错了，是勿忘你终有一死。虽然说还不到跟赛马娘一样成为年度现象级的黑马，但依靠那与名字等价的艺术性，横甩市场同行的水墨风格，以及大量歌手的音乐加持，欣赏性非常的高，但也充分的展现什么叫做用最有诚意的方式做最不好玩的游戏。再来 Nigi 森林女神，今年下半年度现象级的压轴作品，依靠韩式的美术、鹅厂的宣传力度，靠着一群抖动 PP 的妹子，创造出十分巨大的收益，相信未来鹅厂也会继续用这种全球同步的方式打穿市场以及各位的钱包。最后就是神木遗迹了，虽然游戏本身就是坨屎，但作为这系列的评测开端，同时刷新了我的三观，还是要敬他一二的，也让我发现广告买量的可怕之处，看似不怎么样的换皮游戏经过巧妙包装后还是能扩散你远远想不到的营收啊。过去虽然也知道，但老实说也并不关心，毕竟当下游玩的时候就会觉得我就是来玩游戏的，哪管那些有的没的。但在挖掘各类二子厂商后，发现那些大量的换皮、转身、量产、买量等操作，才发现自己一直原来身处在死堆多年而并不自知。那以上就是今年的全部游戏总结了，虽然看似很少，但实在太多的类型过于相似，也有那些不少当下体验还不错，但最后不论正面或者负面还是没能给我留下太多的记忆点。那最后来点感性的结语吧，有时候我的影片看着看着不免会给人感觉这人老是在说教，想当我的网络父母，不想看了，不想看了。但老实说啊，我是完全没有这种想法，只是很多时候的评测方向都是站在反面的立场，风格常常就是堆数据资料，也都是在劝退居多，并不正面。而我也不是什么妹子，可以靠声音缓和氛围。如果丢给 AI 去配音的话，感觉又很不踏实，所以就变成这种奇妙的形态了。但还是一直在不断的调整影片讲评的方式，希望让各位的观影负担不会那么重。虽然订阅依旧很少，但还是肉眼可见的，慢慢的在累积啊。不论你是过客、是酸民、是观众、是支持者，
只要是没有被 YT 提醒忽略的话，你们的每个留言反馈我也都会好好的看着，能与你们保持互动也是我持续更新的动力啊。或许最终这频道会被市场吞噬而消失，非常感谢一直以来有缘来到这里走走看看的你们。最后还是要感谢那些被我拿来当素材的厂商跟代理商们，虽然大多时候是被我用奇怪的方式拿来娱乐观众，不过如果你们要跟我合作也是不无可能啊。当然昧着良心说好话肯定是不行的，不过你们想想啊，黑流量也是流量对吧，说不定有人玩过还觉得不错呢。今年的影片就到这边，我是明的，我们明年见，祝各位新年快乐，万事如意，拜拜。